1999年9.2大地震加入慈济的吴天池，莫拉克风灾更亲自到灾区赈灾。接触上人的振华以后，他更是依教奉行，只要上人讲的。 他一定是尽全力以赴去完成。上人要推动的竹筒岁月，上人要做的救世的工作，他的也都在默默的推。他们都默默的行善哈，然后在上人的四大八法里面哈，他们都有参与。 带动企业员工竹筒回娘家外国际赈灾，同样有吴天池助人身影所成立的文教基金会，也与慈济大学产学合作。智玄在全台的近思堂设立了19个终身教育学习中心，可以把共善共好的这个核心价值传到社区去。天池师兄啊。 自从皈依上人，自从做了慈济，对上人的这种敬跟爱，尤其是对于慈济的护持，我是非常非常的感恩。享受77岁，吴天池生命最终如愿做了无语良师，能够跟众生结大善缘，也是这是我们的心愿，啊，也是我们的本分事。你所做的一切，我会。 尽我最大的努力去追随着你，将你的大爱、无私的爱传承下去。投入慈济20多年来，总是默默付出。妻子陈芝琳往后会传承先生所愿，持续在慈济菩萨道上继续精进不懈。大爱新闻学林郑瑞平高雄报道。